新手小白买家具，如果不想任人宰割，你可以线上直接找杨师傅免费咨询，您只要提供品牌、照片、影片、网址等唯一可以看到产品资讯，又能提供专业建议给您，不管你是要买沙发、大门、流理台、地方、马桶、床垫、衣服，不管是进口品牌、国产品牌、东南亚品牌、家庭淘宝货，还是想要直接找 MIT 工厂定制，就直问材质、使用方式、实用性，还是要询问如何后期保养维修，品牌是否有保护，店家评。家具小白免费线上咨询，也能协助进口国产甚至工厂购买。私讯本专或 Line 找杨师傅。